大家好，今天给大家讲一下 PPT 中切换倒计时动画的制作及其音效的添加。比如说我们看到的这样的切换动画，那它是怎么做的呢？其实也是非常简单的。接下来我们来给大家分享一下。我们这次呢，以从2变到1作为范例，来给大家讲一下它是怎么做的。经常看过视频的朋友可能都知道它是怎么做的了啊。那首先我们在这个页面上输入一个数字，然后把这个数字变大一点。接着呢，我们沿着这个数字的轨迹，给它插入圆形，插入很多的这种小圆形啊。这个圆形可以是多彩的，也可以设置为阴影。那接下来我们再另起一页，把这一页呢输入数字1，然后沿着这个数字1的轮廓，我们再给它插入圆形，同样也是插入这么多圆形啊。当然你可以从数字2里边把这些圆形复制过来做一个重新排布也可以。这样一来我们就得到了这样2页 PPT， 然后呢我把这2页 PPT 里边的其中这个数字把它删掉，然后我们把第2页 PPT 在切换中选择平滑切换，然后把这个切换时间可以改快一点，比方说我们就改成1秒钟好了。然后我们去放映就会看到这样的数字变化动画。下面呢我们来考虑给这种切换加音效。当我们点中第2页打开这个切换的时候，我们会发现右侧有一个声音的这个选项，我们下拉菜单就可以看到这里有很多声效可以选择。如果我们觉得这些声效都不合适，我们就可以点击其他声音，从我们的电脑中去插入一个我们已经准备好的音频文件。大家要注意，这个音频文件的格式是 WAV 的格式，如果不是这个格式的话，大家可以从网上下载一些软件对音频进行转换。插入进来之后它就有音效了，然后我们再去放映就会看到有音效的动画切换效果。我们就用这样的方法给每一个数字都设置一个数字页，然后呢都给它设置为平滑切换，并给每一页都设置为自动换片，也就是这个 PPT 会自动放映。这个时候我们再放映就会看到刚开始给大家演示的这样带有音效的切换动画效果了。这种简单的基础知识大家学会了吧？非常感谢大家的关注和支持。